兄弟俩迫不及待地打开刚捞上来的鱼笼，却发现里面只有一堆不值钱的小鲷鱼，就算拿到市场上也卖不到什么好价钱，不如把格局打开，说不定搏一搏就能单车变摩托呢。说着就将小鱼挂上鱼钩，浮漂一把，就像饺子似的往海里撇，放完之后让他们在海里沉淀两个小时，哥俩就王者归来，一边在海上狂飙，一边搜寻目标。你看这里天蓝水清多惬意啊，就是不知道鱼情会不会也这么惬意。好在活鱼当饵的威力他们还是很有信心的，你看很快就被他们找到了一个晃动的浮漂，这说明已经中鱼了。谁知线还没开始收，却先脚下一滑，还差点鸡飞蛋打。老哥一看，好啊，岁岁平安，这一钩肯定是条大鱼。而收上来的家伙也是没有让他失望，你看这满脸写着智慧的家伙，竟然是一条七八斤的皇帝鱼，威武的体色加上通体竖纹，让他看上去俨然是黄袍加身。这种鱼在国内可以卖到上百块一斤，这样一条七八百是没有问题的。有了这条压箱大货，兄弟俩现在的心情简直是飘上天了，收线收得更加卖力，不知道接下来又会有什么样的惊喜等着他们。这回收线收得很是艰难，给哥俩忙的是晕头转向，换了好几个角度往回拉，好不容易才把大鱼慢慢拉到船边，光看这大影子就知道又是条硬货。可是等看清这黄绿色的花纹后，老哥的心瞬间凉了半截，这居然是一条在当地禁止捕捞的大苏梅，吃一口后半辈子的牢饭都有着落了，给老哥吓得赶紧抱到怀里亲自护送回去。要说在海上钓到这种鱼，那么最大的作用就是期待放生后的好运气了。一看一转头，他们就又收上了一个浮漂，在一番死乞白赖的收线后，赫然又拉上了一条巨大的鱼。可还没等高兴，熟悉的影子又在他们的脸上冷冷地拍打了，好吗，又是一条大苏梅，合着这一天啥也没干竟放生了，这不是考验人品吗？苏梅也就罢了，还这么大。不过好在下一钩终于是否极泰来，让他们逮到了一条生面骨，一条巨大的老虎斑，看样子至少有个七八斤，别看其貌有点不扬，但价格可比皇帝鱼贵好几倍，这样一条在国内卖个2000块都是手拿把价。这下老哥可算是平衡了，接下来的好运气那更是窜稀一样，根本停不下来，不一会儿又拖出一条手榴弹似的大老虎斑，抱上船都得用两只手。我的天哪，这家伙少说得有个15斤，肥得简直不像一条鱼了。说着兄弟俩赶紧快马加鞭来到了村口的海鲜市场，经过老板的估算，这一笼加起来30斤的鱼货换给了他们4500余左，折合人民币差不多550块钱，你觉得值吗？还有这次他们将3天前放下的鱼笼收回，看清里面的鱼货后却大失所望，只有几条半斤都没到的小鱼，这样的收获炖了都不够塞牙缝的，更别提拿到市场上卖钱了。索性一不做二不休，直接挂上鱼钩，让他们二次就业刚刚好。说着老哥掏出了笼里最体面的一条黑毛鱼，让他先去试试水，这种鱼在国内是难得的名贵品种，一斤可以卖到1000块，也只是在菲律宾不值钱而已，论口感可是王者级别的。此时已经日上三竿，兄弟俩没什么耐心，接下来干脆把笼里的鱼不管3721全都陆续抛到了海，不知道哪条会率先中鱼呢。为了及时探清水下的情况，老哥还在鱼线末端绑了几个浮漂，一有动静第一时间就能发现。半个小时后，他们发现了第一个目标，赶紧冲过去往回收，然而浮漂收得轻巧，下面坠着的鱼线可是绷得紧紧的，给老哥难出了一副痛苦面具。这到底是惹到了什么大家伙，居然能有如此恐怖的力量。老哥正准备硬刚到底，可谁知道这时鱼线受力太过，竟是猝然崩断了，好吗，这下干脆连鱼钩都搭进去了。但老哥可不信这个邪，说着又从水舱里掏出一条1斤左右的老虎斑，再度挂上鱼钩，舍得用几百块一斤的野生石斑当饵。看得出来他今天跟这鱼不是你死就是我活了，没几分钟浮漂就被大鱼拖成了滚筒洗衣机，一看这家伙也是来势汹汹，老哥赶紧抓住网上号，这回可千万不能再叫这家伙跑了。可谁知没拉两下又拽不动了，硬拉也不是个事儿，于是只好派出同伴潜下水看看怎么事儿。他顺着鱼线找到了一处珊瑚礁，原来竟是鱼线刮上了礁石，而线组的末端赫然卡着一条巨大的老虎斑，此时正在半死不活的吸动着。看这大小，小哥顿时是喜上眉梢，不过鱼太敦实就是这点不好，卡得也太严实了，而且一碰就急眼，难缠得很。好在他也不着急，反正有鱼线拴着，再怎么样也是瓮中的鳖，你看没2分钟他就投了降，被小哥乖乖牵走了。这家伙的大嘴简直可以吞下一头小猪，有了这条大货压箱，他们这一趟就算没白来。而后面的情况也很类似，鱼线依然沉得拉不动，于是小哥只好梅开二度再次下潜，又从礁石中发现一条缠人的大石斑，这条的个头更是不小，这一趟可真是发财了。
而他们的运气还远远没有结束，一转头又被他们盯上一个暴走的浮漂，费了九牛二虎之力才抓着。这个也依然是条游戏珊瑚丛里的大失败，还只往洞里边钻。又跟他玩了几个回合的他追他逃才肯束手就擒，也得亏是小哥憋气功力强，但凡没有30年的捕鱼经验都不敢这么溜鱼。拖上来一看又是个重量级，这三条石斑加起来都是奔着50斤去的，我都不敢想到底能赚多少。猜猜这些一共能卖多少钱？打在评论区，关注我，每天带你发现一片新大陆。